俯望夜怀远，海上生灵月。天涯共此时，行人认着夜。尽夕请相思。大晚上的，婆婆又在给鸡喂那个药了。喂，你是得唔嘢？吐唔到啊？轮搭谱得么啊？上次塞那个辣椒没成功，这次就换那个六霉素给他吃。哎，佢收幾個坑的佢啲，塞2顆，掉牙仔喺度捉你，你把它这提上去，又跑到一起了，我婆婆都差点忘记，不知道是哪一只了。等一下，哦，豬腦嚟咗，哦，嗰隻關咗，媽你嘅人，用我捉我，佢捉你嘛呢？這裡還有一隻，你執這隻話，你執這個，都這樣上車執了就沒有用，你會唔疼？还是跑出来了，这2只。哎，嗰只哦，有那个光了，这个鸡就不好抓了。慢慢捉嘛。都風出嚟喎。哎。你唔風出嚟，點咁識先得捉我？因為我生嘅，你就喂難嘅。嗯。这一只放到外面，等下不记得，我在门口守着。最后这一只就完成了，希望塞这个药下去它能有用。什么方法都试过了，前几天还挂了一只，有个答吗？那边有个鸡蛋也被弄坏了，你还收给猛抽，药挂好。นี่หรอกจอกกีในการเตาที่หรอก好了，整个又在这上面这里洗刷刷，用这个水枪洗得快一点，勤快哦。这个框框也洗一下，我就不进去了。不要踩进去，脏脏的。还是我的这个实用吧。这个刮水是最合适的，这个神器呀。OK， 干净。哦，这2个在这里干嘛？看电视哦。都洗澡好了哦。2个都洗澡了2个。哦，2个都洗了。你在闻什么？我在买这个。哦，你在闻被子哇？哎呀，我的衣服坏掉了。哎，真的就被你扯坏了，拿来给我，拿来给我，等下危险。把衣服给晒了。现在慢慢天气冷了，那衣服变多了。学会勇敢，自己要做自己的港湾。人生路漫漫，累了就回。我怎么带？我带不得了哦。
好，我给你带。我们家的这个稻谷已经割了，人工割的，这个是留来做那个种子的，所以说要人工割。那边的那些就留给机器割吧。哎呦我的妈！煮红薯喽，先把这个红薯洗干净。山中会有顶峰，湖中会有彼岸，总会烟消云散，总会峰回路转。你想要的一切，准备可以吃红薯了吧？这个就不是豆子了。哎呦我的妈！熟喽，出锅，很卡了啊！哦，没糊，刚刚可能是隔壁家的，那是隔离屋個卡喏。好，汤汤等我吹一下啊，这个天气时冷时热，汤吗？来，给你吃一个。哦，你去拿纸巾哦，还挺会。加味。那你拿啊。好喽，拿好不？